乌里娜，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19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高双双。好，现在开始带您来看到花莲县议会定期大会，19号是由县议员田玉兴提出质询，并且也针对之前富士派出所员警直指他有关说被网友和乡亲们挞伐，而为了要还清自己的清白，来向花莲县警察局长来质询。另外也针对矿石景观税，县议员田玉兴并表示他没有阻挡，而是分配给秀林乡比例不公平，他大炮的声量来向县长徐正慧表达自己的立场。日前县议员田玉兴被富士派出所员警在脸书指名道姓的贴文有酒驾官说之嫌，县议员田玉兴也提出告诉来还给自己的清白，而在19号的县政总质询当中，并且当面向花莲县警察局长戴崇贤来说明自己的清白。当天到底是谁去富士派出所关说恐吓？但你们警方死不公布嘛，局长，你们警方到底是在护着谁？护着自己同仁，还是要维护警纪？这据我们了解，当天是没有人到派出所了哈，没有人到派出所。那我针对这个事件，我有没有去？我们同仁在当局长，当下我有没有去？脸书下已经有做声明，为什么没有公布这个？录影带，大家来看。我倒霉哎、欸，我被人家打，你被人家打的时候会不会痛？我被打的时候很痛哎、欸。我可以理解。我现在要打你们的时候啊，不要打，不要打，好痛，会痛。你现在不是这样子，不是这样、啊、局长好，这个事情先这样子。另外纷扰已久的矿石景观税，县议员田玉兴并且向县长徐正伟大炮声量说明他并没有阻挡矿石景观税，而是分配给秀林乡的比例相当的少，同时也郑志龙说明来表达自己立场。一直在公开场合说我们这些少数议员反对矿石税，这里要特别强调，慎重的告诉你，本席没有反对征收矿石税，是反对矿石税的分配不公嘛，即违法征税。哪里有从我们秀林乡的矿区征收100块，我们秀林乡只分配到5块，然后5块呢，分配到13个乡镇。13个乡镇分，县府独拿95块，说是钱用在社会福利，但是社会福利早有预算编列，中央财政部一直强调矿石特别税客分配应该按照开采地区受害程度予以补偿，以维护原住民的权益。县议员田玉兴表示，这是他最后一次的县政总质询，他还是要为和平村的村民来发声，也想不透花莲县政府为什么把垃圾在和平村来烧，影响到村民们的生活品质，来最后一次表达村民们的心声。记者蒋文义华视报道。